那 VBA 的话呢，我这边已经有写好的，我们来 demo 一个看。第一个插入函数里面的话，我这边有使用者定义，里面的话就有一个数字个数函数，这个是自己写的，按下啊，按确定，他会问说，哎，那你给我你原始资料 Excel， 那这个时候呢，他就帮我 return 回来，哎 ，return 什么？哎，里面没有数字。那如果说呢，我想要知道其他栏位、其他的储存格，放开，全部做完了。OK 哈，所以如果用 VBA 写完啦，但是前提是 VBA 已经写完了，来用就会简单太多了啦。OK 哈，那再来非数字个数啦，反正一样嘛。这边有没有叫非数？有非数字个数函数，然后原始资料给他，有没有？他马上帮我算完了。那留下数字的话，前面是算几个嘛？啊，留下数字在Excel 里面，如果用公式来做哦，我想哦，这可能也许可以啦。不过我想半天哦，现在即便可以，也非常非常的麻烦。那当然，如果用 VBA 来做，其实就简单了。怎么做哦？给各位看啊，留下数字函数对，按个确定，给一个原始资料按确定，没有数字就没有，放开。有的话呢，有没有？数字部分呢，全部都帮我怎么样抓到了？啊，你想说那留下英文可不可以？也可以啦哈、哦，留下英文，我这边也写好了，一样嘛，反正给原始资料。如果是英文的部分留下 ，OK， 数字跟中文就不留下来。啊，留下中文可不可以？也可以啊，中文的部分，这个好、哦、按确定啊，因为这都没有中文，只有 Nokia 是中文。哎，那这个怎么判断的？哦，所以其实这个都限。也就我写好这东西啊，以后啊，你甚至你可以拿去用嘛，大概反正就差不多。如果你的储存格里面你只希望留下某部分的啦，哦，你就可以马上用，好、哦、现成的。那接下来来看一下怎么做哦，来吧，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一样是开启那个开发人员，好、哦，这个开发人员前面讲过了，反正就是开发人员用 Visual Basic。那我们第一个哈、哦，一样先插入一个模组。那我们的第一个函数是什么？哎，数字个数函数。所以呢，我在这边插入一个程序，一个这个程序 function 哦，我想这个应该没问题吧哈、哦，插入一个 function 哈、哦，按个确定。那这个 function 里面的话哈、哦，基本上呢，它会自动帮我怎么样产生中间这一，就是上面这一段。那这个也没有啊、哦，反正你插入一个 function 的话呢，就是数字个数函数。那因为我们这个创方选的流程一，那流程二的话，你要跟使用者要一个资料，他会跳出那个视窗，跟使用者要，哎，你告诉我你原始资料。那这个时候呢，使用者会点一个储存格，告诉你说，哎，你就在这边抓资料，他就会自动帮你怎么样，把这个资料哈，帮你带到这边来，用这个引数哈，帮你暂时存。存什么呢？存他给你的资料 Excel。 好，那这个时候你要抓到之后你怎么算哦？基本上我的逻辑是这样的，第一个，我先在上面的地方哦，先产生一个 count， 这个 count 是一个变数啦，那名称是我自己定的，我习惯反正就是计算有几个，那我就产生一个变数。那这个 count 主要的用途哦，就是计算总共有几个数字，所以通常会给初始值，初始值就零，没有 ，OK 哈、哦，那理论上还是要给初始值啦，因为如果说你最后算完没有，它count着变成里面是空的，它 return 回来它不会是零，它是没有东西哦，好、哦、OK， 所以我给它一个初始值，初始值给零之后的话，那 count 着实际上哦，它就是一个数字，一个算是 integer 一个整数，好、哦，那接下来我要做什么呢？哎，它给我一个原始资料，那我要做什么？For i 等于第一个字，实际上就是从 Excel 一开始，到它总共有几个字？那我怎么知道总共有几个字？外面包一个 len 不就好了 ？len 意思是说哈，哎，帮我算那个你给我那几个字里面呢，到底哈，就是 len 算完，哎 ，return 回来五个字，好，那就是 for i 等于一到五了。Ness，for ness 应该可以理解了哈，这个方这比较基本的。接下来。中间这一段哦，其实就我们刚刚写的 if 什么东西呢？ if 哈、哦，在原始资料里面切出来，这个是什么？在原始资料里面切第几个？第一个，切几个字？切一个字。
那再来外面包一个什么？哎，在 Excel 里面是用 code，code 对不对？可是在 VBA 里面呢，它不是用 code， 它是用什么？用 ASC， 名称不一样哦。哦，所以特别注意 Excel 里面的函数跟 VBA 里面的函数，有的时候名称一样，像什么地方一样 ，len mid 这个名称都一模一样，但是有的地方不一样。在 Excel 里面叫 code， 有没有算它的内码？可是如果在那个 VBA 里面的啊，在 VBA 里面呢，它换了一个 ASC 啦，好 ASC。那由 ASC 里面呢，哈，帮我去那这个前面这个 VBA 可有可无啦，因为我主要是有的时候为了方便哦，那我就打一个 VBA。那因为我不知道哪一个是判断内码，有时候点下去哈。那有时候可以在那上下选一下，不过用久了大概就知道哪一个是哪一个不是。那如果你还不确定的话，我前面讲过了，你可以按 F1 call help 嘛，它会有一个相关说明跳出来。好，那我们就是如果大于47，而且 and 有没有？哎，刚刚我们用乘的表示是连级，而且要是小于58，好啊，在这个范围里面的话，它应该。就是一个数字了，因为那个 ASCII code 表里面的那个零的话，就是48嘛，好，然后呢57就是9嘛，大家还记得吧，哈，所以以前我记得好像这个 ASCII code 表甚至要背的，啊，只是说，不过你们不用刻意背啦，但是我强烈建议你至少要知道说零的范围在哪，就是数字的范围在哪里。英文字的范围在哪里？那英文又分成大写跟小写，有没有发现？那你想说，老师，那大写跟小写不是很麻烦吗？不是要判断两次？其实不用嘛，通常怎么样，就把小写转成大写再来判断不就好了？有没有转成大写之后就判断一次啦？那你怎么样转成大写？在 VBA 里面有一个函数叫 U 叫 up 了哈 ，case。case 就是大小写，那如果转成小写的话，就 L case， OK 哈，有 U case 跟 L case， 你把它转型判断一次不就好了哈 ？OK 好，那我们已经知道就是说哈，这个范围，那如果它是，那就是怎么样，把 count 原来是零，把它加了一之后怎么样？加一之后呢，再存回去 count。OK， 应该这一句应该可以懂了哈。不过在 Java 里面呢，它是什么？看着加加就可以了，加加 ，OK。那在 VB 或其他语言就是看着等于看着加一，写回去，那这个时候就加一。好，那换下一个，第二个字，第三个字，第四个字，最后呢，如果说全部加完了，那这个看着里面呢，就会有总共有几个数字，再把它 return 给谁呢 ？return 给这个函数本身。那游标放在那里不就 return 回来了 ？OK， 所以各位可以看到哈，这个地方呢数字个数就解决了。好，那再来的话呢，非数字个数怎么写的？那其实非数字个数，其实我也是怎么样，把数字个数函数复制一下，贴上加一个非，然后其他其实大同小异啊，有没有？一改一个非，有没有？二逻辑有没有改成偶尔嘛？有没有发现？前面我们在那个特别强调有没有，在 Excel 里面是乘嘛，在那个就是偶尔的话是加啊，这边把它改偶尔啊，也是一样方向，大于等于58，小于等于47，或者你是小于应该小于48吧哈，大于等于57啦哈，反正有没有等于你就是自己再加一或减一就可以哈，然后如果是的话呢，那看着加一，哎，其他都一样啊，这个再把它。因为 return 回来的东西贴上这个地方少一个非，所以基本上你会发现改的地方大概就只有一个，这个是函数名称，两个啊，有没有逻辑改一下，哎，做完了。那接下来哈，哎，就同学会说，那可是我不是要算有几个数字啊，我是要留下那个数字啊，留下哦 ，OK。可是留下数字哦，在 Excel 里面呢，内建函数哦，其实基本上可能趋近于办不到了，我也不确定啦，可能即便办得到也非常麻烦。
那可是在 VBA 如果你要留下来怎么做？其实哈、哦，留下数字函数哈、哦，其实我也是拿这个来改的。那怎么改啊、哦？其实很简单，第一个贴上之后改一下留下数字函数。那原来的初始值本来是因为我是用count着去计算总共有几个，那这个地方我不是要留下有几个，我是要留下是数字的那个字串，所以呢我就把count着改成 s。 那初始值呢 count 着是等于零，可是呢 s 初始值是没有空字串哦， OK 空字串哦，那一样去做逻辑判断，所以你会发现中间这一段逻辑判断基本上长得一模一样，只有这个地方不一样。本来是 count 等于 count 加一嘛，那这个怎么样？等于 s and 哦，在 VBA 里面呢，如果是文字串接哈，请你用 and， 那 and 什么呢？就是它是数字的那一个那个字哦，啊那个字怎么表示？就是切出来的字，所以切出来这个字哦，把它复制贴到底下。这个时候呢，如果抓到那个字，他就帮我串起来，然后换下一个，再下一个。哎，如果是的话，就帮我串。串完之后呢，最后呢，再丢给什么？留下数字函数。所以基本上哈、哦，这个留下数字函数呢，跟上面的只有第一个这个地方不一样，第二个，哦，啊 return 回来不一样，还有中间这个地方不一样，其他的结构呢，完全一模一样。所以你做完之后呢，哎，你可以看到哈、哦，这地方我们有留下数字的函数之后的话，你把它向下填满，哎，它就留下你要的数字，其他英文跟中文就不会显示出来了。OK 好，这边的话，我想哎，其他应该没有不一样嘛，你会发现哎，有 OK 好，那请各位哈、哦、先试试看好了。那再来就是说哈、哦，哎，如果我要留下英文跟留下中文。其实、哦、也是从刚刚那个来改的啦，就是我们刚刚改的这个、留下数字，其实你也可以，可不可以把它复制一下贴下来改成留下英文啊？可以。那还要改哪些？改这个啦、啊、有没有范围逻辑改一下，你去找到英文的大写的位置到英文的怎么 A 到 Z 的位置，有没有？那第二个是怎么样？你要记得哈、哦，在切字之后呢，把它转成全部都转成大写来判断，这样就不用判断两次了。OK， 那怎么做哦？其实这里的话也是一样的，你可以大家自己参考一下好了。我们顺便来看哦，基本上就是把上面的程式贴下来，本来是留下数字，改成留下英文。那这个地方呢，只是大于等于65。因为我 A 的话哈是在 65，Z 的话呢哈是在那个我的位置是在我看一下，在90哈，在90的位置，所以在 A 到 Z 之间判断 OK。那如果它是 A 到 Z 之间的话，那应该就有个英文。那可是英文里面呢，它会有一个大小写的问题，所以你切完字之后，你外面可以再包一个什么？Ucase、啊、前面其实如果你不想要有这个 VBA 点，这个 VBA 点这个可以拿掉了、哦、就是说你可以先把切出来的字做什么呢？先转换成大写，再来做内码的判断。 OK、啊、这边也是一样、哦、Ucase 转换，那如果是的话呢，那就是怎么样把这个字再串接，最后再输出就可以。所以你会发现、哦、这边会有留下英文的部分。 OK，那、啊、其实留下中文哦，最后其实差别在哪？其实也是上面把它复制来贴而已。那差别只是说呢，因为中文的部分它会在 ASCII code 表的什么地方，一定是大于127以后的，就是不在这个表里面，而且是有可能有没有可能是负的，有可能小于什么零，不在这个范围哦，不在这个范围的话，那它基本上哦，可能就是中文的。因为如果 你的资料里面不是数字，不是英文、哦、那不就是中文了？剩下来的那就是中文部分。所以我这个中文部分的话，我是用什么呢？用那个我的逻辑、啊、是用那个大于127而且小于0的话，那剩下来应该就是中文了。 OK、啊、就把这个地方给切出来。但是呢、哦、我这边有多一行啊，
这一行是做什么用途啊？因为之前就有同学说，老师有一种状况哦，就是你的资料里面哈，有可能有一种状况，什么状况？就是英文或者是数字哈，它是全形的。我刚刚讲过嘛哈，如果是全形的话，那有可能误判，所以怎么办呢？这一行主要的目的是哈，把原始资料里面呢有那个全形有全形的全部转成半形的。OK， 好，就是说呢，如果我今天哈，假设我要把那个里面的资料全部都转成半形再来判断，比如说像这个资料好了，假设我这边8310好了，那如果说我用什么用全形8310来输入的话，那可能就会产生错误哦，8310哦，假设这样对不对哈？这个是全形的。如果说我今天呢没有这一行的话，没有这一行哈、哦，把它注解一下，就是不管，反正我就判断的话是判断说，哎，它全部都是的话，那你把这个地方打勾的话，你会发现哈、哦，哎，有没有？他把那个什么，哎 ，Nokia 8310也当成是中文来处理，为什么？因为哈、哦，反正呢，你这个全形呢，它一定就不是在 ASCII 表里面了。全形也是两个 bytes 啦，而两个 bytes 的话呢，基本上哦，它就有可能误判。那你如果要避免误判的话，有什么方法？你可以哈、哦，插入函数里面呢，用那个内建的函数有一个全部转成半形的 AS， 有没有？转成半形 ASC 哦，然后把它怎么样？把这个文字给它按一个确定，你会发现。用 ASC 之后哈，它就会自动帮我们把什么，哎，里面的资料转成半形的。但是中文有没有影响？中文没影响，所以哈，我就用这个函数把它先转成半形的，哎，再来判断就比较不会有错。那你想说，老师，那为什么你要用这个？比如说像这个函数哈，在 VBA 里面呢，刚好没有，在 VBA 里面没有。把那个我们文字哈、哦、转换成半形的这个函数，所以哈、哦，那我怎么办？可是我又有需要把里面的资料转半形啊，所以哈、哦，后来我想了一个方法，我干脆就直接取用什么这个函数。哎，那你想说 VBA 的函数不够用，对不对？那可不可以用 Excel 里面的函数？当然可以啊，那要怎么取用？其实哈、哦，关键就在这一行，你们可以参考我云端上面这一行，取用那个什么，就是如果你要取用那个Excel 里面的函数的话，其实哈、哦，关键就是说你先打一个什么 application， 因为 application 最大嘛哈、哦，它管什么？管里面的那个叫 worksheet function， 所以你打一个 worksheet function。指的是工作表的函数 ，OK， 那里面呢，你会发现点下去啊，它所有的函数通通列出来了。这个里面的函数哈、啊，列出来函数基本上就等同点这边一下列出来的东西啦 ，OK， 那只是说呢，我们把它变成在 VBA 里面实作，点下哎、啊，我只需要一个 ASC 啊，这个函数，这个是转半形的函数，那我把它怎么样？从 Excel 里面借用到 VBA 里面、哦、所以这个其实还可以有很多延伸的用法哦。也就是说，如果你将来你 VBA 里面需要某个功能，但是在 VBA 里面却找不到可能更好用的函数的话，但是 Excel 里面有，那你可以怎么样把它借来用？那、啊、怎么借？就是 application 点 worksheet function 点 ASC 前刮弧。然后他会跟你要什么资料？哎，要一个，你帮我把那个他过来的原始资料怎么样？帮我先转成什么？转成全部转成半形，再丢回来给他，丢回来给自己了，反正就盖掉就对了。OK 哈、哦，那所以这样的话就可以避免掉刚刚这个问题。刚刚打勾之后有没有8310哈？它会出错，可是现在打勾会不会？哎，你会发现，即便是这边有全形的。8310也不会出错，为什么？
因为我们是先把它转成半形了，然后再来判断，哎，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啊。不过一下子讲了很多哈，那这个程式哈，基本上呢都有放在云端上，所以一、二、哈、三、四、五，好，一下讲那么多 ，OK， 好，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啊。那基本上啊，我是建议各位哈，至少反正上课先听了解逻辑啊，给各位一点点时间点，如果时间不够回去哈，尽可能的。先撞一遍，然后如果可以的话，把程式有些部分删掉，自己重来过一遍啦。那这样的话呢，可以加深各位的记忆啊。将来如果有需要的时候啊，你也可以拿来取用就好了。甚至你可以把这个程式当成范本啊，以后的话有需要自己来改一改也 OK 啊。哦，比如说像这个地方哦，常常也会遇到，就是说呢，可能一个来源的资料，你可能只需要里面的数字部分，那马上就有现成的哦。